朋友的生日送郁金香比较好，因为植株单生于枝顶，给人一种端庄优雅、高贵梦幻的感觉。如果是女性朋友，可以送粉色郁金香，表达我们之间的友谊天长地久以及对她的祝福。若是男性朋友，可以送紫色或黄色的郁金香，祝愿对方事业有成。马蹄莲具有纯洁、幸福、深沉的爱的含义，其中粉色的马蹄莲象征着梦幻美好的爱情，不适合送给异性朋友，但可以赠送白色的马蹄莲，表达希望对方能早日收获幸福。朋友生日可以送鸢尾花，鸢尾花的花语是华丽，象征着光明和自由。若是白色的鸢尾花，可以表达自己的赞美和祝福之意；如果是黄色鸢尾花，则代表我们之间的友谊无比珍贵。向日葵的花色明亮，花朵硕大，是一种代表活力的花卉，可以把向日葵当作生日礼物送给朋友，表达对朋友的赞美之意，以及代表我们之间的友谊长存。朋友生日适合送百合花，植株具有优雅、高贵、祝福、花语含义，而且植株常用来装饰婚礼或者是手捧花，送给新婚朋友能表达对对方的祝福。